心灵回收站，爱的港湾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本期的节目。刘珂和妻子李云是一对六旬夫妻，两人携手大半生，恩爱和睦。他们曾共同经营一家饭店，家底丰厚。可因刘珂先天不育，两人一生没有孩子。居住在同一个小区的邻居们，每每说到此，都替他们惋惜不已。可不是，那么多钱，以后给谁呢？后来55岁的刘珂将饭店转卖，夫妻俩乐享生活。刘珂种花养鱼，遛鸟下棋，李云跳舞逛街，两人还经常外出旅行。可到了刘珂60岁生日的时候，老两口开始觉得有那么一点慌了。60大寿，两人的亲戚都不多，是摆宴席呢还是不摆？最终在犹豫中，两人大眼瞪小眼的外出吃了顿西餐，那口嚼不烂的牛排让刘珂大为光火，将西餐厅的厨师好好数落了一番。回到家后，李云扶着老伴的肩膀说，大半辈子了，都说咱俩幸福，可也只有咱俩知道膝下无儿的苦楚，我要是先走了，你可怎么办？刘珂不禁流下了眼泪。其实当年刘珂得知自己不育，曾几次提出离婚，但重情的李云执意不肯。本想领养个孩子，可一方面酒店生意忙，另一方面没有遇到合适的，拖来拖去就不了了之了。不过唯一令他们稍感安慰的是侄女刘飞。刘飞是刘珂亲弟弟刘学的女儿，在天津读大学。刘珂夫妻对刘飞异常疼爱，供他读书，给他找工作。刘飞结婚时，两人备了丰厚的嫁妆，但毕竟不是亲生女儿，不贴心。李云有一次抱怨，菲菲读书的时候还经常来看看我们老两口，如今工作结婚了，总是借口工作忙，现在大半年才能见一次。刘珂也有同感，但又劝老伴儿，年轻人工作重要。不久，李云家对面搬来一对新婚夫妻，两人都是大学毕业后留在天津工作。男人叫赵帅，在一家外企做售后支持，经常出差。女人叫叶雪，在一家私企做人事助理。李云很喜欢和年轻人说话，每次碰面，活泼开朗的叶雪都会亲切地和刘珂夫妻打招呼，碰到他们提重物都会热情帮忙。李云经常和刘珂感慨，我要是有这样一个女儿该多好啊。刘珂打趣说，那我去跟她说说，让她做你干女儿吧。李云叹了口气，人家有父母，哪还稀罕我这个老婆子。说着夫妻俩尴尬地相视一笑。叶雪怀孕后，她的父母在河北老家，照顾两个孙子无暇顾及，公婆又远在哈尔滨，跟着小儿子住。两边的老人都说，将来肯定不指望叶雪两口子养老，所以都不肯过来帮忙。赵帅经常出差，顾不上叶雪，叶雪也挺要强，每天笑呵呵地挺着大肚子挤公交，有时工作忙就在外面随便吃一口。李云打心眼里心疼叶雪，经常煲汤给叶雪送去，叶雪感动不已，说李云比亲妈都好。离预产期还有一个月，一天半夜，叶雪突然肚子痛，此时赵帅正好出差，叶雪急忙敲李云家房门。李云打开门后，发现叶雪已瘫坐在地。刘珂夫妻俩急忙开车把叶雪送到了医院，因为送医及时，叶雪母女平安。赵帅从外地赶回来，再三感谢刘珂夫妻。叶雪的父母当晚也赶了过来，围着女儿和外孙女忙活。刘珂扯了扯李云的袖子说，老伴儿，走吧，是别人的孙女。李云眼泪就流下来了，点头说是。老两口只得转身回了家。可叶雪的父母刚待了两天，就被儿媳喊回去照顾孙子了。赵帅的父母只打了个电话问候了几句，说太远，以后找机会再看孩子。月子里只有李云隔三差五来看望叶雪，
还给叶雪女儿西西买玩具和衣服。叶雪经常说李云就是西西的亲外婆。有一次李云忍不住提议说，要不你做我干女儿吧。没想到叶雪一口气答应了，就干妈干妈地叫了起来。一对无儿无女的老夫妇就这样和一对无依无靠的小夫妻结起了缘分。李云后来干脆提议说让自己帮忙照顾西西，可叶雪觉得虽然干爸干妈地叫着，但毕竟非亲非故，怎么好意思让他们帮忙。最终叶雪决定辞职带娃，赵帅依旧频繁出差，大部分时间都是叶雪一个人照顾西西。李云体谅叶雪辛苦，时常帮忙。一天半夜西西发烧，叶雪不得已敲响了李云家房门，刘科二话不说开车拉着西西去医院。这对善良的老人像对自己亲生孙女一样忙前忙后，叶雪感动极了，和刘科夫妻的关系也更近了一层。一年春节因为孩子太小，叶雪夫妻过年都没回老家，一家三口和李云夫妻一起过了春节。两家老小热热闹闹，李云夫妻也享受到了儿孙绕膝之乐，开心不已。西西上幼儿园后，叶雪重返职场，来不及接女儿放学，李云就帮她接送，这日子过得特别舒心。其实在刘科夫妻看来，养老对他们来说还为时尚早，他们早就去打听了靠谱的养老院，也提前定下了床位，可一次突然晕倒让刘科不得不真正考虑这个问题了。一天刘科半夜起床上厕所，突然倒地不起，李云急忙拨打了120将刘科送到医院。医生说刘科突发脑梗非常危险，李云急得团团转，给刘飞打电话一直没人接，再后来就听到挂断的声音。李云急得六神无主，只能给独自在家带孩子的叶雪打电话。叶雪听说后抱着西西赶到医院，好在经过抢救刘科脱离了生命危险。第二天下午刘飞才回电话说自己在睡觉没看号码，以为是骚扰电话便给挂断了。当刘飞听说刘科生病住院现已脱离生命危险，便借口加班说明天再去看望刘科。三天后刘飞才过来看望刘科，一进病房门他听到叶雪叫李云干妈，刘飞眉头紧锁，带叶雪出去买饭便问李云叶雪是谁。李云说叶雪是我干女儿，这次你大伯生病多亏了她。刘飞心里泛酸，什么干女儿师女儿，还不是吐你们的财产，小心被他给骗了。李云虽然反感，但碍于刘科的面子并未反驳。刘学原本推说家里忙不能过来看望大哥了，没想到刘飞走后的第二天一大早，刘学就带着礼品连夜坐火车赶到了医院。本来刘科就他这么一个亲弟弟，而李云是独生女，家族也没什么亲戚了，刘科的财产毫无疑问就是他们家来继承，所以平日里也不用太尽心，差不多就行。可没想到半路杀出来一个什么干女儿，刘学这才慌了手脚，连夜赶来做哥哥的思想工作。刘学寒暄了几句后就将叶雪和李云支回家休息。刘科看到弟弟倍感亲切，闲聊中刘学总是旁敲侧击地提到刘科夫妻的养老问题，还说刘科这么大岁数认什么干女儿。刘科把和叶雪夫妻的相处经过都告诉了刘学，并啧啧称赞。刘学哼了一声说，大哥呀，你真是越老越糊涂，我看你这么多年生意是白做了，他们对你们好是因为你们现在腿脚利索，可以帮他们接送孩子，等将来你们瘫在床上，他们保准比兔子跑得还快。刘科刚要反驳就被刘雪打断，我是你打断骨头还连着筋的亲弟弟，一笔写不出两个刘字，我有儿子给我养老，刘飞给你们养老，你们呀趁早别和什么干女儿走得那么近。按照刘学的分析，他断定
叶雪夫妻和自己父母公婆关系都不好，更不会好心赡养非亲非故的刘科老两口。依我看，肯定是另有所图，知道你们有三套房，还有几百万存款，你们可得保管好，实在不行就把房本存款交给刘飞，让他帮你们保管，免得你和嫂子辛苦攒下的积蓄被那对小夫妻骗去。刘学的话虽然难听，但亲弟弟明显是在为自己考虑，所以刘科时不时点头表示赞同。病愈后，刘科的身子大不如前，看到李云也跟着憔悴了许多，他不禁忧心忡忡，将来自己先走了，谁来照顾李云？要是两人都瘫痪了，谁来照顾他们？刘学让刘飞为自己养老，可这次生病，刘飞的表现着实让他有些心寒。虽然叶雪两口子尽心尽力，可就像刘学说的，没有血缘关系靠得住吗？会不会是真看上他们的财产？自从刘科上次生病，刘飞一反常态，隔三差五来探望，这让刘科夫妻倍感欣慰，之前对刘飞的不满很快烟消云散。又一年春节，刘飞竟然没回家，而是一家三口陪着刘科夫妻过年，而叶雪夫妻俩都回了老家过年。刘科不禁感慨，还是亲侄女更贴心，加上刘学的那一番忠言逆耳，刘科夫妻的情感天平自然而然偏向了刘飞，同时不自觉地开始疏远起叶雪夫妻。十月的一天，刘科和几个老人下棋聊天，无意中谈到了养老问题。其中一个叫张泽刚的老人说，我听说现在养老可以指定一个议定监护人，以书面形式明确养老职责，以确保老年无忧。听他这么一说，大家更热闹了。刘科听后也频频点头。回到家后，刘科就上网查询有关议定监护的相关法规信息，并电话向律师咨询。刘科觉得有必要签订这样一个协议，李云也举双手赞成。至于人选，当然是侄女刘飞。刘科打电话把签订议定监护协议的事向他说明，刘飞不懂什么叫议定监护，但一听却明白刘科夫妻，这是想让他在法律上明确义务，担心将来自己不给他们养老。刘飞心生不快，但转念一想，这样一来他继承遗产就顺理成章了。不过为了保险起见，还是先了解一下再说。于是刘飞借口忙过这段时间再签。刚挂电话，刘飞就迫不及待地打开电脑上网查询，之后又咨询朋友，终于弄懂了什么是议定监护。令他沮丧的是，议定监护人并不能继承遗产，必须要同时签订遗赠抚养协议才可以继承。可刘科夫妻从始至终都没提到遗产问题。当刘科再次打电话询问签订协议时，刘飞旁敲侧击提到是否同时签订遗赠抚养协议。刘科顾左右而言他，几次之后，刘科才不得不如实相告，我之所以将饭店转卖，是因为我炒股欠了外债，我的那些房产钱都还债了，我现在住的房子也是租来的，我们只有10万元积蓄。刘飞听后气愤不已，这点钱还不够将来他们看病的呢，更别说将来瘫在床上还得雇人照看，自己爹妈都不想管，还平白无故多俩累赘，这不是给自己找麻烦吗？刘飞恍然大悟，心想这两个老家伙迟迟不说遗产的事儿，原来根本就没什么遗产。大伯，不是我说你，你们一天都没养过我，我凭什么给你养老啊？你们到处游山玩水，吃喝玩乐，把钱花光让我给养老，你亏不亏心啊？刘飞当即翻脸道。刘科气得浑身发抖，你这个没良心的，我供你上学，帮你找工作，你出嫁，我陪送的嫁妆比你亲爹陪送的都丰厚，再说了，你爹早就答应让你给我养老了，那你找我爹养去。说完，刘飞就挂断了电话。刘学本以为让女儿隔三差五去看看哥嫂，
免得被什么干女儿抢了继承遗产的先机。现在突然知道哥嫂其实是个空皮囊，连瘦死的骆驼都算不上，便犹如竹篮打水一场空，失望至极。父女俩也大有与刘珂夫妻老死不相往来的架势。刘珂气得血压升高，被李云送到医院。叶雪和赵帅去医院探望，询问原因，李云将整件事和盘托出，但有了刘飞这个有血缘关系的亲侄女的前车之鉴，他隐瞒了真实的财产状况。叶雪当即表态，我可以做这个议定监护人啊。李云愣了一下，我们非亲非故，怎么好让你做我们的监护人？我们根本没什么财产留给你啊。叶雪打断李云的话，你救过我们娘俩的命，那不就是我的再生父母吗？你在我们夫妻俩最难的时候帮助我们，我和赵帅早就把你们当做亲生父母看待了。我们不图你们的财产，就图你们对我们好。赵帅不停点头表示认可。听到这番话，躺在病床上的刘珂眼角湿润，不禁为自己听信弟弟谗言而疏远叶雪夫妻感到懊恼和惭愧。刘珂当即决定由叶雪作为他们的议定监护人。刘珂出院后不久就和叶雪签订了议定监护协议，同时签订的还有遗赠抚养协议。自己和老伴去世后，名下三套房产和200万存款都由叶雪继承。叶雪吃惊地张大了嘴巴，李云这才将夫妻俩试探刘飞的事情告诉叶雪，并希望他能理解。叶雪理解刘珂夫妻的顾虑，但不愿意接受财产，在刘珂夫妻再三劝说下才签了协议。刘学父女得知真相后大呼上当，找刘珂夫妻说理，并让他们修改协议，但刘珂夫妻不为所动，不客气地将父女俩请出了家门。刘珂老两口和叶雪小两口从邻居走向亲情，人与人之间的情感似乎超越了血缘。西西总是叫着刘珂夫妻爷爷好奶奶好，而这根暖暖的红线也成为了一段佳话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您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